昨晚是在这山里露营的啊，下了一夜的雨，所以我现在马上10点了，还没起床。这边是村委会，我就停在村委会的边上，雨不停的在下。如果这样下去，我今天就不打算走了。因为下雨天，营地如果不能及时找到啊，就很麻烦。桌子、液化气都在外面，待会我把这个车边站给打起来。下雨嘛，就烧点菜，喝点酒。待会到外面找一找，看能不能打到竹笋啊，竹笋烧肉也很不错啊。赶快把车边站打开哦。这么大雨，我也没带伞，这也出去不了，咋办？下雨天也冷了，把这窗户要关起来。下这么大雨，必须要烧个硬菜啊，喝点酒，早饭中饭一把吃。冰箱菜是满满的，这个生肉炒辣椒，蹄膀红烧蹄膀。这边有积水啊，你看，上面有积水啊。户外电是宝贵的，所以我用液化气烧开水啊。这液化气这一罐气能用1个多月啊。现在的雨啊是越下越大。早上呢，我们就喝点早茶啊，吃点生姜，来点荞麦茶，还有葛粉啊。煎鸡蛋下面条我就不打算了啊，因为中午还要炒鸡蛋。这边是，你看香葱全浪费掉了，坏掉了，这个不能要了。蹄膀用水已经泡上了。这下雨天露营我是最喜欢的啊，就是整点吃的，整点喝的，喝点早茶啊，仪式感的早茶。这是初泡的姜丝啊，这是姜片。喝杯荞麦，葛粉，吃点生姜啊，把肚子稍微填一下。待会烧点菜，整点酒。这么大雨，我到山上搞竹笋，我估计不好搞，没带伞。边烧菜啊，边喝茶。现在马上11点了，肚子饿了。把这个蹄膀焯个水。哎呀，上面积水啊，要把它搞掉。啊，现在风也大了，蹄膀焯好水了，来起锅烧油啊，菜籽油。蹄膀好不好吃，煎一下非常重要啊。煎好了，喷入白酒、去腥、生抽。老抽、生姜、辣椒、八角梅，来吧，换高压锅。哎呀，完了，转不下，只有还是跟着这锅烧，加水，就是时间长一点嘛，费点气是吧？这个也开了，下雨天没事哦。哎，慢点就慢点是吧？这个炒鸡蛋啊，这下雨天坐这里边喝喝茶是吧？边烧烧菜。哎呀，快！待会喝点酒。现在还有很多网友在问我这个生姜在哪买，我的头条、西瓜视频、抖音橱窗里面都有啊，全是同款。这下雨天钓鱼好钓啊！这小河里面都是这么长的小鲫鱼，我都能看到。帽子戴起来，你再去看一看。哎呦，差点打翻了。就是小河里面好多鱼。过这个小桥啊，看那边有没有竹笋。哎呀，差点摔到了。
这里面就应该有小竹笋。要是下雨，我也不想上去，上去把山全部搞湿了。后面都是山，没有人家。这上面有很多竹笋，但是我不认识什么竹笋能吃，什么竹笋不能吃。你看这个，都是啊。这边是水库，有野鸭，看能不能看到？来，这个上全脸吃了，看看，慢慢炖吧。烧了2个小时了，那边呢我都要把它盛起来了，肚子饿了，马上1点。降提拔，汤汁不多啊，浇在上面。鸡蛋炒野菜苗啊，来把3头放进去，野菜苗倒进去，盐，好了，菜都整好了。下雨天露营，下雨天喝酒，下雨天啃骨头，那也是我最喜欢的。它是毛峰黑条啊，这个炖了2个多小时啊。吃蹄膀必须要有生姜啊，香菜吃完了，否则的话，你看这个很油腻啊。鸡蛋先尝一个，我就拿着手上啃了啊。过瘾。战友们，战友们。先吃掉，我太饿了。哎，配点生姜。加手干。来，2手一杯，干掉。这下雨高兴啊！哇，干个肥料。先把肚子干饱。这个地方好，瘦的少，肥的多。我喜欢干这样的。是下雨天山里啊，要特别的安静。加点汤汁啊。干掉。哇！是半个蹄膀，喝3杯酒没问题啊。
干了。啊，这鸡蛋带回吃饭。来，敬你们。还是干这个锅里。啊，有点油腻啊！哎，本来是香菜，香菜没有了，这样还可以啊，也能解油腻。有三高的人不能这样吃啊，我没有三高，一切都正常啊。还有半杯酒，把它干掉。今天就喝这么多酒，这酒喝掉，这骨头啃掉，吃碗饭，鸡蛋。半个鸡把干掉了，肚子没干饱，吃饭了，还有半杯酒把它喝掉。我就吃饭了，鸡板给我干掉了。下午也躺了一会，然后呢，刚刚呢吃了一点饭，这晚上就不能躺了，要把视频剪掉，然后明天啊就要离开这里了。那今天就这样了，战友们，我们就明天见了。